讲点不一样的，讲点平常你听不到的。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收听我们演讲录的特别节目。本期节目是由贵州茅台品牌特约播出，我是您的朋友 Rex。 为什么是特别节目呢？因为要过年了，来年是蛇年，乙巳年。对了，就是上大人孔乙巳那个乙巳年。鲁迅先生从这句描红课本上的话，给自己的经典人物取了名字，就叫孔乙己。你看乙和巳这两个字啊，长得都像条蛇，蛇给人的印象啊，就是这样长长的盘成一坨，要么就是弯弯曲曲的在地上在水里游走。它没有四肢却能够游动，没有利爪却有尖牙，很多品种都有毒，它又是冷血动物，这要是被它缠上或者被它咬上一口，哎呀，想想就可怕。所以我们一般说很可怕的东西，就会说毒蛇猛兽。在很多文明的传说中也都有蛇的身影，而且往往都不是啥好形象。比如说圣经里教唆亚当和夏娃的蛇，比如说日本神话中的八岐大蛇，比如古希腊神话中的蛇发女妖，等等等等，都是要么是狡猾邪恶，要么是凶神恶煞。还有农夫与蛇的故事，贪心不足蛇吞象的故事，甚至葫芦娃里边的蛇精，这都不是什么好的形象呀。但是这么凶这么丑的爬虫毒物，怎么就成了中国的生肖了呢？也就是说，差不多有1/12的中国人为什么要用蛇来象征呢？说明上面所说的只是蛇的一个方面，它还有别的形象和象征。曹操有一首著名的《龟虽寿》，神龟虽寿，犹有竟时，腾蛇乘雾，终为土灰。老骥伏枥，志在千里，烈士暮年，壮心不已。这首诗的标题虽然是龟虽寿，但开头两句是把神龟和腾蛇并列，这说明腾蛇是跟神龟一样的神兽。咱就说中国的神兽里边有不是祥瑞的吗？是不是一般都寓意着长寿吉祥，是给人带来福运的？那么蛇有什么特点能够跟吉祥如意联系在一起呢？首先，蛇是有毒，但也可以解毒，有很多品种的蛇都可以入药，不管它是不是以毒攻毒，它也是很重要的药材。再有，蛇是到处游来游去，你不了解它，觉得它可怕，但是这也正是蛇的灵性所在，它能够存在上万上亿年，能够灵活适应各种极端的生活环境，必然有自己的生存智慧。所以在中国文化中，蛇其实代表了智慧和灵性。其实西方也有这样的文化含义。为什么会觉得蛇可怕呀？因为蛇太聪明了。比如伊甸园里的那条蛇，其实是给亚当和夏娃开启了灵智。在一些民间传说中，蛇是能够通灵的生物，这可不是随便说说而已。而进一步引申，在一些地区，蛇也被视为吉祥的象征。在古代部分文化中，还跟权力和地位有关联。例如法老的王冠上装饰有蛇形图案，代表着法老至高无上的权力。蛇还有一个很重要的特征，就是它会定期蜕皮，这象征着变化和更新。万事万物在发展到一定阶段之后，自身的条件往往会束缚下一步的发展，这时候就需要蜕变。你看看这个词儿，就是从蛇、昆虫等等的蜕皮当中引申出来的。所以蛇年也意味着新的机遇和可能性。你现在可以在一系列的医学机构，比如世界卫生组织的徽标上，或者急救车的标志上，看到一条蛇缠绕手杖的形象。这来源于古希腊神话中的医神阿瑟克勒皮俄斯。
他是太阳神阿波罗的儿子。相传他行走世间，到处行医，手里总是握着一根手杖，上面总是盘绕着一条蛇。据说一条毒蛇曾经爬上了他的手杖，他把他给杀死了。但是很快又看到另一条毒蛇衔着药草，让死蛇复活了。阿斯克勒皮俄斯由此明悟，蛇可以致人死命，但同时它长期贴地游行，熟知一切草木的属性，因而还具有神秘的疗伤能力。你可能还能在某些地方看到2条蛇缠绕手杖的形象，那就不是医神的手杖了，而是赫尔墨斯的手杖。赫尔墨斯就是爱马仕，埃赫马斯是众神的使者，所以他当然需要蛇的灵动和训诫。在有一些地方，蛇还被视为保护神，比如中美洲的羽蛇神等等。其实蛇在中国作为生肖，就是蛇年的保护神，传统上也是要举行各种活动，祈求蛇神保佑平安丰收。而对我们中国人来说，最耳熟能详的蛇莫过于白娘子的故事了。白蛇传家喻户晓，讲述了一个荡气回肠的爱情故事，寄托了中国人对美好爱情、美好生活的向往。那修炼1000年的蛇精到人间转一圈，只为了报恩。他跟许仙的平和生活，正是在杭州城开着一个小小的药铺，悬壶济世，妙手回春。看来带着神秘力量的蛇就是跟人们的健康紧密联系在一起的，这跟古希腊的医神形象不谋而合。而他们行医济世，正体现上天有好生之德，这便是厚德的体现。我们知道厚德这个词出自易经，地势坤，君子以厚德载物，意味着深厚宽广的德行，代表着大地承载万物的美德。厚德载物，厚德载福，怎样的厚德才能够载得动物，载得动福？一个人生在世间，他的价值如何体现？其实仔细想想，一旦提到价值这样的词，并不是代表着这个人有多高的社会地位，占有多少社会财富，而是他对别人有多大的用处。把自己的价值彰显于世，散布于世，正是体现了这个人的德行。蛇在生肖文化中有智慧神秘的寓意，它代表的智慧正可以和厚德相呼应。拥有智慧的人更懂得以宽厚的胸怀和品德对待他人，在面对复杂的情况和人际关系时，能够像蛇一样敏锐地洞察，但又用一种包容厚道的方式去处理，这就体现出一种厚德。古希腊的医神跟冥王从地府里抢人，所以成了冥王的眼中钉。中国的白娘子从阎王爷手里抢人，也有盗仙草之类的故事，结果被法海压在了雷峰塔底。在这个意义上，西方的文化、东方的文化其实不谋而合。所以在蛇年，我们可以体味蛇的善良一面，像蛇所象征的福泽深厚一样，对身边的人广施善德，积累福报。而作为更有力量的集体机构而言，更应该体味蛇的厚德品质，做出更大的贡献。比如我们今天提到的贵州茅台品牌，你说一个做酒的企业，除了酿酒之外，还应该做些什么？在刚刚过去的2024年10月11日，茅台发布了茅台酒章的企业文化手册，核心价值观就是顺天敬人，明理厚德。只从厚德这一个方面来说，这体现了茅台人的雄心。我不仅仅是个酿酒的企业，我必将当仁不让地担起我应该并且能够担起的社会责任。所以我们能频频地看到茅台在大灾大疫大难时向社会的捐赠，还有日常的对社会福利事业的投入，对人民福祉的关切。
如果从单纯的商业角度，这是一个企业应该做的吗？但不管是一个人也好，一个企业，一个机构也好，既然都是社会的组成部分，怎么能只为了自己那一亩三分地呢？在蛇年，我们强调厚德，正有助于营造一个更加和谐正向的社会环境。当每个人，每个由人组成的组织都致力于提升自己的品德时，相当于每个社会的组成分子都像蛇一样完成了一次蜕变，这样整个社会也会变得更加美好吧。正像曹操《龟虽寿》这首诗的后半部分写的那样，盈缩之期不但在天，养怡之福可得永年，幸甚至哉，歌以咏志。对呀，在蛇年也让我们幸甚至哉，歌以咏志，以厚德之光照亮我们的蜕变之路吧。好了，本期节目就是这样，感谢大家的收听，咱们下期再见。